今天我拿了好大的膘，顺利啊！给他买两个大花面，准备给他弄个梅花鱼头。你念经常你经常这么抽？给你弄个硬菜梅花鱼头，等会儿你跟膘说，好下酒。姜葱、盐、放点料酒，搅拌均匀。鸡精、豆粉。 搅拌均匀，失去梅花鱼入味哈，先嫩，马上开始炒料，加一勺猪油更香。葱姜蒜泡椒，豆瓣、老子水、白糖、花椒干辣椒，火锅底料，炒香，放水，鸡精盐调味，下鱼头，梅花。 轻轻的捞出来，来点香菜，梅花鱼头来了，蒸起下酒哈。哇，要吃鱼头。来，老汉儿，这最大的梅花，搞好我的手艺嘛，这哈。嗯，文章我有的。要得，你这天天就等着吃嘛。 每天都在更新我们自己家里面的家常菜。如果你也喜欢做菜的话，可以给我点个关注哦。